我是终结者，关键球员。没有啊，哇，这你传的太美了，实在没有机会，我才选择传。知道了，可是你明白，三个人没你了。我操，吸过去了。是我有看到你，我知道，我准备往你那边，往他那边跑。没有，因为你往 Jack 的地方方向堵了。对对对，我假装补了一下，我往你那边扑，可是我没想到你不堵我的话就可以投了。这边也是。人群中我找到了张鑫，控制着。你把三个人吸过去，哇，太漂亮了。哇，你班最高的。哎，他们喜欢我们的。我们的。是我们那个加入两个大车子之后，我们那个篮下很难打。对，妈的，我以前跟篮下可以搞一搞。完全没了，现在直接。现在篮下都是犯规的。现在很难打，很难打这空间的。你不应该买个高点的价值。这个价值太低了，到屁股。这个角度拍出来了，这是很完美。不对，你应该是那种站着看。这个是你坐着看的高度。没事，你看，以前是站着看的高度。哇，那行。走步，要不就是犯规，要不就是走步。对，我们行，要走了，犯规了。因为你要靠近，犯规是犯规，走步是走步啊。等一下，我们的，你说走不走步？你还走步吗？犯规，我们看不了。其实有点犯规，因为他是直接冲着杰森，冲着他腋下去。哦，但我那个球我没有犯规，我转身那个球啊。我没有抬起来撞他，我没有，我都没有看到他，因为我那个球是夹在身上的，转的。来了！哇，漂亮！我在防，你没看到我？我抢到点，翻球了吗？一样，内讧了，内讧了！我操，他们三个大哥在，四个大哥在一起啊！你过分，还有没有那些？来了！他是直接拿膝盖顶你的腋，疼了我操！膝盖顶你的腋下，你知道吗？他那膝盖不是拿这个地方顶这里，很痛的。哎呀！我才发现你们四个大哥在一起啊！被他发现了！太，哇，漂亮！跳得很高啊！他的跳投是不是要学习？我在后仰，我也在后仰。你的跳投问题在哪？不是，没到就哎呀，歪了，不是了，不是了。哎，他们四个大个的也赢不了，三亿，因为他们没有人可以组织进攻啊。对，他们全部除非不要脸了，在里面打了，那我们就不要脸了。你看他们每个人都是自己拿着球攻的嘛。哇，他们两个都很会组织。哇，而且那个人在抢篮板嘞！啊，那个很会跳。来了 ，Come on, baby！ 压力很大，那么多人打，他压力很大。哇！已经被盖了。你直接让死好惨！这球你可以揍我们。
刚才我还发现一个大个儿，刚才我发现一个。杰森完全，他身高差很多，可是我觉得杰森老是站走，他每次防内线就站，你看你看肘子站得很高，你看他肘子，对呀，他肘子站得很高的，站了肘子你知道，哎，他的肘子撞这里很痛的，如果是不熟的人会吵架的，熟的人是无所谓的。哇，安哥杰森来了！哎，哇，没了那么远，看能照到你的蛋吗？你别动！哎，你把它放在上面来了？没有了，我这边才会太低了，我觉得。没事。以前我家里有一个被我的女儿把螺丝弄丢了，然后把钱都丢掉了。哇！杰森被弹开了，杰森打了，打了火气来的，因为杰森老是架走。对，你也是架走，你讲啊，你每次架走了。没有，我整天放着的。改次我放了就给你看。你他不架走，他用胳膊拉人。啊？他用胳膊拉人。哦，他不是架走，他是推人，他两个手直接推。你身体是你靠过来，我当然把你反推了。不可以，犯规的。哪里可以两个手往直接身上贴贴了就推。你被打，我这边打他，这样两个手放在对方上推。来了，没有了，我这样而已。我是没有推你，我想他，我这样而已。那个是犯规的。但是第一要隐秘，第二你不可以下走。你的这个要挺直一点，可以，你挡住别人腰可以。你这样走，顶到人家把肋骨啊，这个是不可以的。挡别人的。哎，这个这样是 OK 的。我们第一天才我们教练，就是以前我们有教练教过。这样是 OK 的。他的下腰，下腰。哇，战神又来了！六四，投三分。别，稳一点。你比较稳，你很稳呐。虽然6-4领先，其实内心慌的一逼了。漂亮！换一球！哇！没有！车正！哇，还能抢篮板，不错。人家篮板都抢到了，这比说没有。差一点做英雄了，6-4对不对？对。哎，你给我操，被篮板盖了。你为什么要迟疑？哎，打得很不错啊，5分了，5分。5-6。有机会，打这么强了，被打到五分，不错。给红色，让红色投。红色打杰森。红色，强了，挡拆，我觉得他们两个就是一样，当你单身久了之后啊，谁都觉得有轻松到，对，我一直当时一直在想
看他们，我好几次了，不是第一次了，好几次了。他们坐在一起，我就很八卦，八卦就是。哦，哎呦！熊熊燃烧。真的没有什么不好。Jackson， 那个位置不是我。哇，漂亮！这人，这人，哎！安哥 ，fuck you！ 就这句话，然后倒菜。安哥还没赢，别讲 sorry。哇，完美啊，传导。完胜！哎呀！小心啊！这是我们的球，是我们的球。我在那边。刚刚没碰到球，不碰到球，对。哈哈，就碰一下，就碰一下。对，这不算，这不算。这是你推我，我觉得你好意思讲他，我没动他。那个位置是 Jackson， 不用投了。不是，这是你在后面推我，不然我你冲进来撞到我身上，你弹出去。那个位置 Jackson 的，没有。投啊！对，其实是 Jason 自己撞过去的。来，没事，给你。那种动作很危险。对，他每次跟人家抢球的时候，他会失控的。OK， 啊！战神，战神啊！就是你战神。等等，没准你要上去，你上去，他要进来我会帮你，来不及叫了。那个你说的没错了，他是有点推你了。他真的是在推我吗？是，没有，你自己上去的，转过来了。没有啦，那个没事了，没事，球我已经投掉了就可以了，不讲了。冲进来了，那个球怎么怕都不会怕我犯规的。我操！可是角色你不要忘记啊，他们四个比我们高很多嘞，他们四个真的是比我们高很多，他们有优势。少算你看啊，少算你。可以给我点，我拉错我基本上打进很多，打进了。哎，球，三个吧，球。哎，杨磊，这样歪。你这边打进了，这样歪都进，怎么打？讨厌了，这么你进，这边射歪啊。帮我打进两个。哈哈，龙哥那边不投，这么好的人买房子，随便投几个人钱吧。什么的？没有。上面龙哥他不要，他们两张。不要难过，休息多一点。对呀。刚才在这，
哇哇哇哇哇哇好啦啊I don't smoke哎，其实小打大呀，基本上都是小的赢。只不过刚才一把 Jackson 有点开始开挂了，他打得进就好打。哎，我管他了。后来换成安克利防。对对对，安克利防他，你防后一步，你让安克利顶一下，你防第二下。我打他的话，第一下我就挡不住了，第一下我就飞掉了。阿克林他的体重还比较大。哇，灌篮了！过不了啊，我跳不了，会稳的。拿个梯子来。过不了，不太稳，转一下就没了。去幼儿园灌。怎么样？最近胖妞有没有这么近的？孤家寡人，叫他介绍妞给我。啊？真有动的女人呢！这是我想起来的那个字母。那个字母在。啊，是吗？我操！我现在七个月在练拳，他全朝我身上扑过来。真的，我比那个时候瘦了多少？颜值更加。对呀、啊，你比以前那个帅的不是一点两点。以前哈，我坐在这边，然后呢，一个大肚子顶着我发飙，我觉得跟太吓人了，太吓人了。我看了2019年。一月份的视频，我操，这个真的是胖得不像样。真的，我那时候就坐在你这个位置上啊，然后我的斜面看过去就是一个大肚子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后来我才转过去，然后他就把这个边上，他大肚子高一点，好像，他胖了，这样开始。我操，这牛逼，这牛逼，就缝了十脚吧，这水水，自己看一下 ，nice。我想杰森会帮你。对呀、啊，我想哎，我本来想是那个。你这防他防错了。我防你把你的腿把你怼掉，然后我们那边身高就会平衡一点，不然我们身高太失衡。你有想过我会强吃你吗？我也想到了，但是你的力量还是。他就忘了道德和伦理。老弱病残就是他的最爱。对啊，他要他说换安克防你，知道吧？我说安克照样吃。女人她都吃啊，哎，更何况安哥，因为我想知道，好，你最近瘦下来完以后，而且我最近强壮完以后，我们两个力量是否已经差不多了？你想太多了，我们的后来发现还是比你差那么一点点，我们的体型还是差太多了。我这样子，我还是能跟变壮一样，只要我现在已经转不过来了。哇，两，哇，你还胜算四负。今天的成绩估计不好讲，我只输了一把，是，我就跟你输了一把，干嘛？我状态这么好，哎，老爸脚在这边，要看到他吗？谁？
哇！不行不行，杰克先。他晚上昨天晚上不能练太多，要保持体力。这进了就牛逼了。没有，他没叫，没叫。哎，卡住了。哇哇，杰克洛伊比你准。哇，洛伊进了第三个球了。对对对。哇哇哇！哇哇吃到了，六啊，你太轻了，太轻了。他就背一个大哥。他每次都防一个大哥，要惨死了。对对对，分可以吃到底。我也喜欢打这个，打这个不要投了，直接。哇哇哇哇哇！这没用了，这没用了，不要担心。哎呀，直接投不好了，直接投不香吗？不要顶着人，顶着人比较上进了，是吧？对，他要简洁吗？对对对对。哇哎，哇，年轻人可以啊！座椅回来了，哇，要准备加入校队了。你多少了？座椅年纪。哇，座椅没有，他进了两个的。他一共进了四个球，今晚一共进了四个。哇哇，关键的时候都靠你，庄西。五六了。六队呀，六队呀。五六。哇，这么精彩！高进点上篮，哎！怎么了，你白边？天哪！在说啊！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妈的，还好你轻。我记得今晚上我折磨他两次了，受不了，受不了。还好你轻。别在你干什么的？哈哈哈哈哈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在折磨我，我今晚上折磨他两次了，我感觉很过瘾。张鑫，你还自己投掉了，今晚你是最厉害的。证明之证，证明自己。放了。犯规。以前犯规只有内线，现在放外线也不。哇，现在外线都要犯规，太无耻了。表弟，来，烙也很烂了，搞定他。哎，防得好，防得好。我刚好有龙哥。来，江西，你是最厉害的。六。妈的，这种球不要投，要打，他不要投啊！等，就这两天打得真烂，不是一般的烂，真的烂。真要打！哇！牛逼！哇！牛逼！太浪了！又是你，江西你太厉害了，都是靠你。六，哇！终于没自信了，江西你太好了。来，庄心，你帮他，没错，有，哎呀，落雨太烂了，空位给你了，好浪啊，空到完的球啊，哇，若雨连进也射三个，没错，哎、哇，庄心太牛逼了，攻防一体耶，卡哇伊，来，就是你了，完了，这一队让谁？好哇，留下。哇，今天俩都投不进球，哎，很烂的，已经消失了。哇，刚好。江西今晚很厉害的，你不要以为江西烂，哎，江西很厉害的。没有。破了。
哇，哇，交心你的精神，六六，鼓舞了队友，鼓舞了队友，对。江西拼搏的精神鼓舞了队友。这个价格比较爆了。去吧，去吧，去吧。好了。我操！结束。哇！哇！哇！哎呀，江西打这么好，你的队友太烂了。早点来，好，我们很多，我最后一粒我感觉有进来，我一直以为你打得很好的，我们三个绝对是没有这，我们三个很高射球的机会，我们是没有射球的 ，fuck， 哎呀，我碰到谁？他们过分，他们三个把我们前三，没有，其实我们三个很多射球的机会了，嗯，哎，就说我们三个太。只有龙哥拉开，你们两个人一直黏在一起。给我给他很多机会啊！我给阿瑞很多机会了。我们的那个手把是可以的。对，我也是射了两粒不进。啊？是啊，我因为我那边跑得了。反正我站的位置是我的位置。你可以占据你的位置的，其实。阿 Ben 今天篮底已经不到球了，好、啊，他太厉害了，因为他压你压到很紧，放我谁压你？他一直压着你，你好像也没有咯，那个僵直来打，那个僵直来打你的手啊，打我手，哇，我有极力球，我打到去你的手上了，还是打我？那个小
哇，詹姆斯不行了。我没有跟他打架。
明天有打啊？你明天有打？如果我直接打了。哦，我明天有打。没有打。哦，你们今天打，明天还可以打。那好，我打一次，我打一次跑三千。我在里面是跑。他妈的打的，好强！